1994年广岛亚运会，莫慧兰一战成名。女子体操六枚金牌，莫慧兰获得五枚。全能是我最想拿的，但是就这一块没拿着。莫慧兰把全能夺金的目标定在了2年后的亚特兰大奥运会，就抱着去冲全能金牌的这个愿望去的。然后就是高低杠跟平幕这两个项目当中，正常发挥的情况下，应该前三名是可以的。莫慧兰的自信来自于她当时的状态。1995年体操世锦赛，莫慧兰获得了平衡木冠军。高低杠，她拥有当时最高难度动作木石空翻。1996年奥运会女子团体决赛。中国队只获得了第四名。那时令莫慧兰伤心的不仅仅是团体比赛无缘奖牌。团体比赛完了之后，我们没有拿到这个，就是我自己知道平幕高低杠都没有进入决赛，当时就特别的伤心，就哭了。就莫慧兰的两个强项平衡木、高低杠无缘决赛，让她感到安慰的是全能进入了决赛，同时进入决赛的还有跳马。我的全能不错，教练也希望我拿全能冠军。女子全能决赛，我们看她的下法，这个弯两周下。前两项莫慧兰发挥正常，第三项平衡木比赛，分腿跳接路接环跳，毽子直立横翻站木。单腿转体360度，没站稳，而且走了三步，哇！一下这一下，我就觉得完了完了，好像我真的就一点希望都没有了。但最终的比分却出乎莫慧兰的意料。我是排在第一，也就是说我在这种情况下我全能还排在第一，我当时觉得哦，是不是又有一点点希望了。尽管排名第一，但莫慧兰和第二名之间的优势非常微弱。最后一项自由操比赛，莫慧兰第七位出场。跨出界了，跨出界就是0.1。我当时跨完回来这一步，啊，我自己就在想，完了，我是不是真的没有机会再冲上冠军了？这个失误让莫慧兰失去的不仅仅是冠军。当他走下赛场的时候，已经从第一滑落到了第五。那一刹那我就觉得，哎呀，奥运会这么快就要结束了，自己现在好像什么也没有呢，就挺难受的吧，就觉得只有一次机会参加奥运会，难道就这么结束了吗？就止不住这个眼泪，想就鼻子就酸了，就流下眼泪了。高低杠、平衡木和全能，莫慧兰在她最有希望获得奖牌的三个项目中毫无收获。最后一项比赛跳马，莫慧兰对自己
都没有抱过希望。论我的实力的话，可能跳马最终能拿第几，我自己都没有想过。跳马决赛，莫慧兰第二个出场。莫慧兰的两个动作完成质量都很高，但因为难度不大，所以得分并不高。我跳完之后，我就很随和，很轻松的看别人跳，就是这块金牌除非发生了很多的意外才可能落到我这儿。就在莫慧兰已经不抱希望的时候，意外却发生了。第三个做失误，第四个做好像也失误，第五个做又失误了。大家好像都很想去争这块金牌，结果最后一位罗马尼亚运动员阿玛纳尔登场时，莫慧兰的排名还是第一。如果他再失误，莫慧兰将成为冠军。他上场之前，其实我也能感受得到他特别紧张。他不会也失误吧？他不会真的也失败吧？意外没有继续，莫慧兰最终获得了一枚银牌。你要说特别高兴，可能也不是特别高兴；你要说特别沮丧，也不是。所以我的那种心态很难用语言去描述，就是悲喜交加吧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2008。现在莫慧兰已经成为了一名主持人，但是他还会经常想起这样的场景。自己有的时候就是回忆比赛的时候，就把自己想的那套动作完成得很好，然后最后有一个很美好的一个句号吧。